再来看有2个来自非洲肯亚的移工哦，今仔出面指控讲，因来台湾斗相共做事做资源回收，也毋过因的薪水是无到基本工资，有当时头家阁无互因薪水哦，因为向地方的劳工局申诉，也毋过嘛是无消无息。劳动部是表示讲会来调查。人口贩运，蒙羞国际。大声喊口号，批评北下移工的行为根本是人口买卖、下西下精。有2个肯亚籍的白领移工，伫移工团体、甲人权团体，抑个立委的协助之下，举行记者会，控诉因来台湾互请了后，当期互要求爱做田、甲资源回收等等的工课，薪水比基本工资是低真侪，甚至是无领到薪水。就算通报地方的劳动单位，嘛是无人咧甲休。First, the thing which we agree with the contract is not the same thing which we get, including the salaries, the living conditions. 后来劳工局打电话给他们就说你们的案子已经查完了，没有违法已经撤案了。他们就觉得很傻眼，怎么会这样子呢？我们明明做的都是这个农场工作，然后薪水这么低，怎么会都 OK 呢？移工团体甲立委嘛批评讲，劳动部开后尾门，甲表演类的工课列做是白领的范围，错过排除伫专业性甲技术性以外，实际上都是为着要请白领的移工，互有心人士通好两空芳。之前从肯亚得到的讯息跟拿到台湾的实际的状况跟薪资基本上是完全不一样，像是被欺骗骗过来台湾，那而且感觉来到台湾根本都是被压榨，假借说是白领移工的名义做其他的一些工作活动，那甚至还有用一些胁迫暴力的这个方式，会涉及到相关的刑责。那这个部分会来做继续的处理。因为专案严重违反劳基法、人口贩运防制法、就业服务法甲刑法，2个移工已经互鉴定做人口买卖的受害者。针对这点，劳动部强调讲，专案涉及违法的部分，会来追究责任。记者综合报道。